采取何种修法，都是以调伏烦恼为中心。若烦恼反而增上自然，如此还能自欺欺人，认为自己的修行在不断进步中吗？有人惊奇，人在天空飞翔，或入水不溺，入火不焚，四大无碍等的神迹。但要在水中畅游，鱼类也能做得到，小鸟也有能力在空中自由飞翔。在圣者的眼中，能在末法时代受持境界是非常稀有的，这才是末法时代最大的神变。真正的神变不在外境形象上，而在于调伏内心无始劫来的烦恼，获得自在。末法时代最容易使众生脱离生死的是大圆满和净土法门，但应认清并一再强调的是，对广大的中下根人来说，修持这两个法门，人必须以手持清净戒为基础。并且不能排拒甚至诽谤其余法门，若已造下这在显宗中最严重的谤法罪业，必须精进忏悔，否则往生与成就都与其无缘。佛陀宣说的八万四千法门，本来就是一脉相承、互相圆融的。各种教法也本属一脉一体。
认为是抵触相违的人，应冷静深刻地反省自己对佛法是否有全面正确的认识，或带有明显的感情偏执。法王如意宝以他出世的圣者智慧，确定了弟子们以清净戒律为基础，谨慎精进修持大圆满法门，同时结合净土往生法门，临终回向往生极乐世界。这样依靠上师和大圆满法的加持，辅以自己对上师和大圆满日益坚固的信心，在今生就可获得稀有难得的成就。不但来生在极乐世界品位很高，今生也可荷担如来家业，也就是永明延寿禅师所谓的有禅有净土，犹如带脚虎。法王的很多弟子以其广泛的文思智慧和内在修正的摄持，在一生中广弘佛法，圆寂后往生西方净土，就已显示了这种修行方法的功德。尤其宁玛派祖师莲花生大士本身就是阿弥陀佛的化身，受气法王如意宝亦是阿弥陀佛的化身。法王不但在平时宣说极乐世界的功德，并经常让弟子们集体发愿往生。Thank you.
戒律是三乘佛法的基础。在佛子行三十七颂中云，无戒自立尚不成，欲能利他岂可能，是故无存贪有心，故持境界佛子行。小乘手持的是别解脱戒，没有别解脱戒，就生不起小乘修法的功德，也不可能证得小乘罗汉果，这是不容置疑的。大乘菩萨度化众生的首要条件是护持包括小乘大乘的境界，若无别解脱戒的基础，不可能远离对世间八法的贪执。若无大乘的菩提心及菩萨戒的基础，殊胜的大乘修法功德也如空中楼阁一样无从升起。有些人一方面以为小乘的修法很好，但另一方面却又看不起，以为太低了。若修行人的相续中没有以出离心和清净的别解脱戒戒体为基础，菩萨戒及三昧耶又从何谈起？佛曾在《菩萨戒本经》中说，若菩萨如是见，
如是说言。菩萨不因听声闻经法，不因受，不因学。菩萨何用声闻法为？是名犯众多犯，是名犯染污起。还有人认为小乘都是发心利己的，既已学了大乘佛法，是否可以不守小乘的戒律？这种看法有很大的局限性。小乘行人谨守五戒无犯，对他人不发嗔心，口中不宣他人过失，不损害他人等，守护自己这点和大乘菩萨无任何差别，也和佛陀没有差别。但大乘行人在小乘的基础上发菩提心，手持菩萨戒，或密宗行人手持三昧耶，自己的三门不但不会损害有情，还积极饶益众生。如不杀生且放生，不偷盗且布施，不嗔恨而忍辱等，这样不但大乘戒守得好，其小乘戒律必然守得更严谨。有人以为自己学的是无上大圆满，而非小乘或大乘显宗，故纵然或居士根本戒或出家根本戒，仍然可以调伏自相续的烦恼，仍然可以弘法利身，不会堕恶趣。
这种观点并不如法。学密法的人破了小乘或大乘的根本戒，若不忏悔清净，不但得不到小乘和大乘的殊胜出世间果位，更不可能即生成就无上佛果。护身功德殊胜行，无边胜福皆回向，普愿沉溺诸众生，速往无量光佛刹，十方三世一切佛，一切菩萨摩诃萨，摩诃般若波罗蜜。
接下来，请收看海涛法师般若讲座。首先要感谢我们法国潮州会馆的慈悲，特别我们早上陈主任还慈悲带我们去巴黎最大的护牧区啊，走不完的。然后我们在这边做了很多的烟供啊、食物啊、念佛啊、转经幡。而且还帮我们申请一个跟当地讲说要来超度，所以做这些法事。陈主任还慈悲用车子帮我们绕了一圈，里面当然有我们很多华人的这些坟墓。那佛教最重要就是慈悲心啊，特别我们华人喜欢拜观世音菩萨。那观世音菩萨他最主要的意义，那就是念一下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所以我们拜观音菩萨就是在拜他这个慈悲，学他的慈悲，做慈悲的事情所以今天他们在上面摆了这么多的食物，用这些